把这个枝条留长点多好，这个就这俩桩，还有这个20的，这是我自己剪的留的，我自己留的，这个大哥给我15块钱，我不想卖。明年找你要，没事，只要种回来就给你，啊，呵呵。种活了还能再卖60吗？是吧？下班以后我看有时间，我能找到土。我今天晚上不知道有没有土。今天晚上我找，刚才瞅了半天没瞅到土。我本来想种几棵那个，那两棵容易种的。我下班以后找点土，能找到土就找到土，没找不到土，明天给它种上。这个庄多好，这个庄种好以后就是个假山庄，很棒的。这边都设立假山是吧？很棒的，明年给你，明年无所谓。一个庄子而已是吧？设立搞这个设立拉丝，拉一拉，让它这边上。让它这个边缘啊，这个边缘，你看这个皮下层，让这个边缘愈合以后就漂亮了。好不容易让我帮你代言一颗庄子，是不是？给我这个机会啊，大哥，给我这个机会，我得给他把握好我这个机会。39 39哥，养庄子别着急，大哥，你就那样去养，就跟你说的那样去养就行了，别着急，知道吧？其实却没这好活的，你用的土越多，你这个庄子长得越好，知道？你用的土越少，你这个庄子，你新手的话，你把握不好，知道吧，大哥们啊？就自己养就行了，东西没有什么难度。如果你们是那边是阳光地区，温度高的地方，这个东西它今年都能来芽的，知道吧？温度低的环境的话，就。温度低的环境今年不来啊，别着急，别气馁，大哥知道吧？养庄子别气馁，不要把这个东西想成一件很复杂的事，是吧？你得把这个事想成简单化的东西，是吧？要简单化的东西才行啊，越复杂你越不好搞，越复杂你越不好搞，是吧？越复杂的话他不会把你这个，就是说你这个心态稍微好一点还行，你这个心态不好的，他会把你这个心态给你搞那个，就是说让你感觉到这个东西这么难养啊，是不是，大哥？是不是？其实越简单的事，越复杂的东西，你把它想简单，其实它也没有很复杂的。你越复杂的事，你就是想简单的。其实养这个东西，养庄子也是一样的，它就是很简单一件事，只是很多大哥把它给复杂化了而已，知道吧？没有说很难，也没有说很简单，是吧？只要你正常的选对土壤，土壤选择对了，它其实它也就那么回事。浇水学3年嘛，只要你管好自己的时候，特别是养生庄子大家啊，你像养个黄萝啊啥的，我上个星期卖了一颗7Q，嗯，我哥，你这一颗能顶着我干一个月的，是不，我哥？回头你发给我看看什么样的卖了7Q。我舍不得出，嘿嘿嘿，肯定啊，有感情的东西，这都是有感情的东西啊。
有些东西它都是有感情的，这东西养的时间长了都有感情的。有些石落这个特别生装的话咱不感觉啊，也就十公分，十公分粗还行啊。特别是有些东西生装吧咱就不说了，有些漂亮的东西咱就不说了是吧，特别熟装养着养着它都有感情的东西，你养了多少年了是不是，年工在那放着，感情的东西它不是，有些时候它不是多少钱都能衡量的东西是不是，飘的厉害，飘的厉害也是惯，也是鸡爪好看，飘的厉害鸡爪不好看也不行啊是吧。有感情的东西，有感情的东西不说价了。有些东西养着养着就是给它养出感情了，这东西玩这个东西就是玩着玩着有感情了。你上次卖了一颗那个，我上次卖了一颗那个一千五的那个200多斤啊，那个庄子1500，我最后算了算我还赔钱那个，但那个庄子对我来说吧那个还行是吧，我底下我要那一颗庄子。没有鸡爪17个云片，你养成17个云片那得好多年来着，没有个7-8年能养出来17个云片吗？没有那么多的年工他养不出来那么多云片啊。来还有这颗啊，有没有个来这颗。这颗有没有来这颗，都是年工，就是云片也好鸡爪也好鸡爪子也好都是年工。来我哥这颗啊，这个成型快，这个有没大哥看看这颗，哎，庄子在我手里，我看着哪里不爽我就先剪一刀，我一会儿我就剪一刀，一会儿就剪一刀，看着不爽我就先剪一下。养庄子玩庄子不留几个庄子也不行啊是吧，欢迎强哥。这个庄子你看这个拖根也漂亮是不是，大哥们拖根也漂亮的啊，庄头多漂亮，这个庄子就是不能做悬崖，嗯，能做悬崖的话只能这样去栽。欢迎中国新大哥啊，我买了个50×19的盆口呀，有点小了，你那个50它的盆口啊哥，你要盆口是50×19可以知道吧，50×19是净尺寸可以啊，你买个50的盆子它光那个边缘一去掉10公分，你那个盆子就边缘去掉7-8公分，你那个盆子也就是40了，也就40多了，有点小了，有一点小啊哥，你买个50的盆口，净尺寸啊，是净尺寸哥哥啊，我跟你说的50×19是净尺寸可以。来大哥这颗啊，
庄头你看漂亮的。你买的是你那个五十的盆，五十的盆你去掉边缘的话，边缘再去掉一边，再去掉三四公分是吧，你那个盆口也五十的盆也就剩四十二的盆，四十二了。五十的大盆，大盆一边随便去掉去掉去掉个七八公分是很正常的，知道吧？你得知道这个盆的那个。